莹儿，爹就知道你会在这儿。行了，不要难过。告诉爹，现在是不是恨他？恨。我知道了。王爷，您找我。这么晚叫你来，有一件事我要向你请教，你要如实相告。王爷请讲。我现在要除掉慕容真，告诉我对我们的大事有多大的妨碍。王爷，不可轻易动此念头啊。慕容真呢，虽然不是抬举，但并无背叛王爷之举啊。他还可以继续为王爷所用。您要知道，他现在可不是刚进王府的那个无足轻重的愣头青了。说的这些我都知道。其实我一直对他存有戒心，可是我必须承认，此人有过人之能，要成大事不可无此人。况且他与林十一感情深厚，如果他有什么不测，林十一难保不生二心呢。他慕容真纵是有天大的本事，只要伤了我的女儿，我绝不容他。今天晚上的事让我彻底明白了，他心里根本没有我女儿，而且也不顾及我女儿伤心欲绝。可是王爷，千秋大计，万里河山，还抵不过小郡主今天的几滴眼泪吗？正记住，以后永远不要再跟我提这种问题。啊，杨正明白。他现在人在哪儿？在他屋子里，我已经派人监视了。做得好，长痛不如短痛，下决心做了他。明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去吧。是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，王妃睡了吗？还在郡主那儿。小莹啊，不管这个慕容真以后还在不在王府出现，你都要忘掉这个人，起码要做到视而不见。我做不到。那人家都做到了，你为什么做不到呢？他能做到，那是他的本事。反正我做不到。娘，我真的做不到。你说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从小到大，你爹为什么请那么多的江湖骗子来？不就是想让你头脑清楚，不上别人的当吗？你可倒好，不但上当，还执迷不悟。普天之下，我只容他一个人骗我。何况他也不一定在骗我。你就真相信他是觉得高攀不起呀？这个我倒不信，不过我相信他一定是另有苦衷的。苦衷？什么苦衷啊？现在我还不知道，不过我相信他不会瞒我一辈子的。马上去找到刘养正，告诉他我布置的任务撤销，不要告诉他理由。是。想不到余都帅竟然是这样的下场。他一生都为江山社稷做事，接下的都是私怨。真到了危急时刻，谁能帮他？谁也不能帮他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不会让自己也落到这个田地的。你说什么？我要走了，我来向你道别的。哎，你有京城的指令吗？你可不能擅自行动啊！哎呀，慕容真，现在余都帅死了，我也没有必要再待下去了。
这个卧底我不做了。哎，慕容真，我知道我没有办法阻止你，我就是一个养鸽子的老汉。可是于都帅是不希望你这样的。让我来告诉你，我厌倦了，我已经厌倦了亲手去杀人，我厌倦了眼睁睁看着别人去杀人，我也厌倦了人家指着我的脸骂我一脸强盗相，你明白吗？ 可是于都帅听到你这番话，再添之灵都会动心的。老伯，保重啊！有信来了！慕容真，你快来，你看，一定是有新任务，羽林军一定换了新都帅，新都帅一定有大行动了。 我说，哎，慕容真，你好歹也得看看呐！你就当我看过了。哎，你陈徐鹤恭请皇上圣安。这于浩成大人走了，御林军就一塌糊涂了。朕可是听说啊。 侵犯海青莲在半路上被人劫走了，行程还受了伤，啊！皇上，陈徐鹤都统不力，罪该万死。万死倒不必了，你就戴罪立功吧，啊！本来呢，朕想减去你一年的俸禄，但是仔细一想啊，你最近好像天丁进口的也不容易啊。算了，就不和你计较了。谢皇上圣恩，皇上。 您今天来这儿，朕来当值啊！这好歹也是御林军的督帅啊，朕总要过来看一看有什么紧急公文要处理吧？啊，不然朕不能够白拿朝廷的俸禄啊！哈哈，皇上能够亲临，那简直是我们全体御林军的荣耀啊！嗯，这叫什么荣耀啊？你拿住侵犯，那才叫荣耀，重振我御林军的雄风啊！侵犯你们有什么线索没有？没有。 一丝线索也没有，皇上，等有了线索，臣一定及时禀报。那你刚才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你不过来见驾，在这里鬼鬼祟祟的？啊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朕怎么从来没见过？啊，皇上，此处名为鸽族，是御林军的机要重地。鸽族。 遍及东南西北的御林军卧底线人，都是靠信鸽与这里保持联系，而且所有情报也都从这里中转，我们不许外人踏入一步，所以臣特意在此守候。这倒好地方，朕怎么能不进去看看呢？哎，不让别人进去，总得让朕进去吧？这进入鸽族的令牌历来只有一个，都是由督帅本人掌握。 在于都帅遇害的前一夜，他把这个令牌交给了王阳明王先生亲自代管，所以现在进得去鸽族的只有王先生一个人。哦，皇上，而且还听说，这个王阳明自从进了鸽族，每天饮食起居都在里面。这个老小子，难怪朕这几天进豹房连见都见不着他一面呢。 这可不行啊！这我阳明趁和咱们御林军的事儿，比朕趁和的还要多，比朕趁和的还有面子呀！是，皇上请啊！嗯，请啊！不用你带路了，朕自己走。是。
王阳明，王阳明，王阳明。哎，皇上，王阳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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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臣正要接驾。朕就知道，朕再不吆喝两声，把你这鸽子吓飞，你还是不会出来见驾。臣接驾来迟，万望恕罪。算了算了，恕你的罪了。你呀，就不能把这些地方搞得宽敞一点，啊？多挤啊！这里是御林军养鸽子的地方，平常少有人来，所以这道路也就不通畅了。少有人来，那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朕就不明白了，于浩成为什么把令牌交到你手里呢？无非是于大人看着臣比较心细，交给我主要是让臣照顾这些小生命罢了。那于大人的意思就是他早就知道他可能照顾不了这些小生命了。臣以为于大人见哈青莲之前已经有不祥之预感。哦，好，朕告诉你啊，王阳明，从今以后呢，朕就经常来这个地方了。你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地方，赶紧收拾收拾，把那些东西也收拾收拾。其实啊，这里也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地方，这里是御林军养鸽子送蜜饯的地方。这些鸽子呢比较喜欢安静，所以说皇上明鉴，这里实在没有什么哼，没有见不得人的地方就好啊。没事啊，徐鹤。皇上，臣在。你给我把这个没有见不得人的东西的地方好好收拾收拾，检查检查啊。遵命。谁在这儿干什么？我是养鸽子的，在这儿扫鸽粪。你刚才看到有人从这里经过吗？没有，这儿没有别人，就我。皇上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找到点什么了？啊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只是一件小事情，让皇上担惊受怕了。没事儿，我还以为来了几个小刺客呢。皇上，您受惊了。笑话，朕受什么惊啊？朕是怕你受惊，你年纪大了，朕准备热血沸腾的来保护你。你这个地方太呛人了，朕得赶紧走了。待会儿你洗个澡，赶快来见朕啊。王大人不一起出去吗？哦，徐都帅陪皇上先行一步，我这儿还有几只鸽子没喂完呢。哦，也好。王先生，王先生，身上有鸟粪味吧？
你没让他发现吧？我是故意让他看到我的。嗯，为什么？也许秉钧是对的。此话怎讲？我没想到，他看到我的第一个反应居然是拔剑。这是山雨欲来啊！我想你应该立刻到南昌去，去见一见天儿。天儿虽然重要，可是我这一走，你只能躲在笼子里了。外面随便怎么翻云覆雨，你只有干着急了。这个你不用操心，我在御林军干了这么多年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啊。爹，于大人，你们从前做过朋友，也做过对头。如果你们两人在九泉之下可以重逢的话，那么就一笑泯恩仇吧。千错万错，都是青莲一个人的错。我欠爹的养育之恩，未能回报。我欠于大人一条命，你不让我死，那我就好好的活着，来感念您。徐鹤，你打什么算盘？刺杀御林军都帅的要犯，你给安排到我这儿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慌什么呀？你乱什么呀？这么大一个南昌会馆，难道连一个哈青莲都藏不住了？这里面难道就他一个侵犯吗？里头养了这么多的死士，难道你就不怕朝廷知道吗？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昏了头了？哦，你以为你当个副都帅就可以为所欲为了？你说这话是威胁我还是威胁宁王？我当然是威胁你了。好好看看吧。什么？张秉钧在死的时候，我恰巧就在他身边，而这封信就在他的怀里。这上面居然提到了我们这里训练死士，而且还居然提到了您老人家的名字，我就忍不住把他留下了。张秉钧胡说，他不可能知道死士的事，谁会相信他？哼，张秉钧一直在被你极力招揽，想必你已经告诉过王爷了吧？张秉钧几次在会馆里醉倒，想必也有不少人看见了吧？张秉钧曾经在酒窖里醉倒，是你派几个下人给送回去的，而这些下人现在也都还活着吧？而那个酒窖正是通往死士训练的地方。宁王有了这些，也许会相信吧。马先生，啊，你记住，你只要把哈青莲给我平平安安的送到宁王府，你的秘密我会守口如瓶。好，我送。臣不知皇上在此，冲撞圣驾，万望恕罪。王阳明，你这是去哪儿啊？臣归乡省亲。编，你就继续编啊！这么老套的理由你还编，你就不能想一个新鲜的理由来骗朕？臣不敢。你把朕的这些御林军都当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正是有千里眼顺风耳。是是是。
南昌干什么？哦，臣怀疑宁王早有谋反之心，这事儿事关大明的江山社稷，臣心急如焚，所以想先秘密潜入南昌探个明白，再禀告皇上。这是不是于浩成给你的任务？这，哎呀，王爱卿，宁王要反，朕早就心知肚明，所以呢，你就亲自训练了10万边军，如果一旦南昌有事，朕就南下驰骋，灭了宁王。哦，皇上圣明，不过这事儿还需要查个明白，万一冤枉了人家，岂不造成逼迫藩王造反的局面？所以臣才想出这种下策。哎呀，王爱卿，那南昌可是宁王的天下，他要知道你这样的目的去，你就不怕他一刀杀了你？你在那儿难道就没有什么人跟你接头？有，臣有几个学生可以请他们帮忙。哎呀，你就不要骗朕了，你就告诉朕，御林军在那边就没有几个卧底吗？皇上，您是御林军的督帅，你一查不就明白了吗？臣毕竟是外人嘛。朕查过了，朕要能查出来，跑到这里来问你干什么呀？啊？朕觉得越查不出来，你和于浩成就越有秘密瞒着朕。欺君之罪，臣万不敢领受。哼！你好自为之，啊？上次见面，我就想和你好好的聊聊。时隔多日，总算如愿了。那时候怪我心高气傲，辜负了先生的好意。不，还是机缘未到。为什么你那么想和我聊聊？我看你心性善良，只不过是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也就是说，你这个人有大苦衷，大无奈，大不得已。我这个瞎子跟别人不同，平安顺遂的话，我倒不会和你聊了。而你这个人有意思，很有意思。为什么？你心里苦啊，红尘万丈，众生芸芸，都说自己苦啊，可是有几个是苦到底的？而你这个人算是一个。难道就没有解脱之道吗？船到江心回忆迟啊。你错了，佛家都讲回头是岸，我已经回头了，不再是昨日之我。难哪，要还你所欠之情，恐怕要将你整个人都赔进去喽。你真的不相信我能抛开眼前的一切，远走天边，自生自灭，落一个逍遥自在？倘若要走，你早就走了，还找我这个瞎子干什么？把银子拿回去。和你聊天，我图的不是银子，那是什么？哼，我是个瞎子，我只以为自己命苦，可是今天我才知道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人的命比我还苦。
你老是跟着我干嘛？老家来人了，等着见你。我已经没有家了，不需要见任何人。来的可是王阳明先生，你的老相识啊。哼，原来是他呀，那你代我向他问声好吧。他带来非常重要的指令。既然是重要的指令，那就让他原封不动地带回去好了。告诉他，南昌城是是非之地，不宜久留。哎，干嘛？他还带了个好消息，你也不想知道吗？没兴趣。这小子，哎呀，真的是好消息，你知道吗？于东帅没死，他还活着。王先生带来的就是他的指令。别这些谎话，不就是想让我继续为你们卖命？我爹爹卖了一辈子命，最后还是为朝廷做了挡箭牌。你松开，这是什么地方？你知不知道？你，哎呀，孟真，你就算你信不过我，你还信不过王先生吗？你无论如何跟我去一趟白林寺，当面跟他说清楚啊。那好吧，我住在宁王府，让他来见我。你怎么就这么糊涂呢？当初宁王买通东厂就是为了取王先生的命，你现在让他去，你这不是逼他送死去吗？我没有逼他，我只是不想被你们逼迫。对不起，老伯。先生，找我有事吗？啊，你看看，你自己看看。我刘养正从来不做对不起王爷的事情，而我今天胆大包天，私拆了一封写给王爷的信。为什么？为的就是保你这个浑人。你当众悔婚，置王爷的颜面于不顾。你知不知道，王爷为什么还能留着你这条命啊？就因为小英郡主还喜欢着你，你要是有半点闪失，小郡主会很伤心。而王爷一辈子不会做让小郡主伤心的事情。我现在该怎么做？去找他，无论如何要把他找回来，这样才能救你自己，救我们大家的事情。我马上就去。在这儿干嘛呀？那你又在这里干嘛？我在这儿等一个朋友。那你呢？我也在等一个朋友。那她一定是一个女的。说得不错。哼，我早就知道你心里有人。哼，要不然你怎么会对我这么狠心，还拿什么贵贱门第来做借口？小郡主真是料事如神呐、啊！你这么气我，不就是想把我气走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偏偏不走，我就是要留下来看一看，你在等一个什么样的天仙。到时候，
正好让我爹好好的惩治你们。好啊，那我们一起回王府见到你爹，让他再惩治我。哦，这么看来是我爹叫你来找我了。哼，我想你自己也不会来找我的。喂，你曾经喊过我大哥，我也曾经喊过你兄弟，我会不在意你吗？好，那我问你一句话，问完以后这件事我可以一辈子都不想了。你问吧。你是不是怕人家说你入赘王府攀附富贵啊？早就猜到是这样的，其实就算这样也没什么关系啊。你以后不用再娶我，我也不用再提嫁给你，咱们这样不娶不嫁，别人也说不了什么闲话，而且你还可以对我好，我也会像以前那样再对你好啊。就这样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不也是一辈子吗？你爹你娘不会让你一辈子都当老姑娘的。我已经想好了，如果他们不同意呢，我就去寻死，这样他们就不会不同意了。你可不能再起今天这样的傻念头啊。你放心，其实今天我也没真的想死，我是想弄个明白。再说了，现在我还舍不得去死了，起码舍不得在你之前去死，你明白吗？我明白。爹，王爷，一路劳顿，辛苦了，都是属下的罪过。行了，过去的事不要再提他了。就没话要说？你不许骂我，也不许给我脸色看。嗯，人家以前也经常出去嘛。这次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嘛。那爹问你，慕容真接你，你就回来了，要是爹接你呢？那我更得回来了，我不给您面子给谁面子啊？你们两个人骑一匹马回来，让别人怎么看？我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行了，早点下去休息吧。哎，您不生气了？爹听话。去。王爷，刚接到一张帖子，王阳明明天要到咱们府上拜访。王阳明，好啊，这正是本王最想见的人。先生今日登门，总算给我家王爷几分薄面，要不然您来南昌登台讲学，却过王府而不入，旁人还以为我家王爷怎么得罪先生了呢？不瞒你们说呀，还真有人算定我王阳明不敢进王府呢。看来他们把王府当作龙潭虎穴了。那么先生以为呢？虎穴未必，龙潭嘛，我看倒是。此话怎么讲？王爷乃天之贵胄啊，可称为人之龙凤。那王爷居所自然就是龙潭喽。不过龙有两种，一种是兴风作浪危害一方，
一种是行云布雨，润泽似野呀。所以龙潭也有两种，一种是凶险胜于虎穴，一种是祥和有如蓬莱。王爷您号称天下贤王，所以我来王府自然是祥和无限喽。杨明先生能有雅兴到南昌来游学，此乃南昌城莘莘学子的大幸啊。哪里，杨明传道授业解惑是毕生的追求啊。本王有一事不明，想请教先生。哦，不知王爷何事不明啊？你说你早不来晚不来，为什么偏偏此时到南昌来游学？想必另有他事。王爷所言极是，杨明此次就是有一事想与王爷请教。那就说吧。杨明想单独与王爷一叙呀。哦，请。有什么赐教说吧。我们不妨打开天窗说亮话，张秉钧、于浩成之死，真正的幕后黑手可是王爷。你千里迢迢来到此地，就是为了证实此事吗？此事关系到王爷的身家性命，杨明不敢儿戏。如此说来，你是为了我好。杨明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大明好。难道本王所做的一切就不是为了大明好吗？那要看王爷的一切指的是什么。哼，如果此事是本王所为，你又如何？如果是王爷所为，请王爷随我立即进京向皇上负荆请罪。杨明定向皇上求情，可以免受杀身之祸。如此说来，先生是受皇上之命来的？是不是受皇上之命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杨明一定要把话带给王爷。先生的话说得够多了，先下去休息吧。杨哲，王爷，送这位先生下去休息，不得有半点委屈。请王爷放心，我已经妥善安排。请。杨明感谢王爷的盛情。慢着，就不怕我把你给杀了吗？王爷不敢杀我。为什么？因为皇上已经知道杨明就在南昌，万一杨明身遭不测，那王爷肯定难脱干系。除非什么？除非你要破釜沉舟。把这几本书给杨明先生送去。是。王爷，刚才那几本书算是难得的送客秘本，杨明先生虽博览群书，但这一次一定会让他大开眼界的。你这是在为本王争面子。说来杨明先生也是故人，我爹在世的时候他还到我家请教过学问，当时我还小，把我爹收藏的宋本书给弄坏了，爹很生气，他还替我求过情，后来赵元样要送给我爹一套。唉，这位杨明先生啊是个好人。王爷，你可千万不能伤害他呀。你说你这是想到哪儿去了？王爷，这个许鹤呀，他怎么能这么干呢？这不是要本王的命吗？现在大江南北都在通缉哈青莲，如果被人发现他躲进了我们宁王府，好像于浩成真的死在咱们手上，要是被他们抓到了把柄，那我们可就真被动了。快说说看，
有什么补救的办法？办法倒是有，不过王爷不怕徐鹤会与我们离心离德？马连庆和我们是单线联系吗？他怎么会知道呢？那就让林十一安排人在运河上下手，然后我修书一封，告诉徐鹤哈青莲已经妥善安置。不过日后有什么麻烦由我来解释，对此王爷一无所知啊。我现在就去给徐鹤写这封平安信，先将他稳住。好，就这么办。记住了，派去的杀手一定要是生面孔，而且一定不能留活口。明白。哦，还有一件事情，不知王爷是怎么打算的呢？是指王阳明吧？此人一除，不易留啊。既然养正都已经想好了，那就做了他吧。也许沉默已经成为习惯，从不向天地承诺，也不向山水许愿，可就在那样，那样一个瞬间，我为什么，我为什么还要怒发冲冠？也许这条路将走向天涯，一路风尘会伴着我的尊严。青山。